古怪的房间里灯光忽明忽暗，明明是无人居住的房间，却突然流出了不明的液体，这到底是什么情况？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秀树从居酒屋下班以后，整个人都十分的不淡定，因为他今天听了一个超级恐怖的故事，那是一个女人和情夫约会之后被情夫的老婆残忍杀害的故事。据说两个人当时约会的时候经常会用灯光来做暗号，而当秀树刚走在院子里时，看到旁边的房间里忽明忽暗的闪着灯光，好家伙，瞬间有了代入感啊，有没有？秀树吓得嗷了一嗓子就跑回了家，甚至来不及和小七打招呼，就直接钻进了衣柜里。没错，在聂先生家听的那个故事就是这样，一个女人被残忍杀害后，阴魂不散地继续留在房间里，每到阴雨天，房间里的灯光就会莫名其妙地忽明忽暗，该不会那故事中的公寓就是自己所住的这里吧？这也太恐怖了。秀树越想越害怕，整个人都蜷缩在柜子里瑟瑟发抖。当新宝来找他一起去洗澡的时候，打开柜子一看，秀树这家伙竟然已经被吓晕了。当得知秀树感到恐惧的理由时，新宝觉得莫名其妙，这恐怖小故事什么的在网站上一搜一大堆，再说了，楼下也没有像秀树所说的忽明忽暗啊，看来这小子就是在吓自己。整整一夜，秀树都几乎没怎么敢睡觉，刚睡醒的他还被从吊灯上跳下来的小鸡给吓了一大跳。突然小鸡听到了什么声音，一个人走了出去，当秀树追上小鸡的时候，声音已经消失了，可是秀树竟然从旁边的门房下面看到了不明液体流出来。唉，这跟那恐怖故事的场景完全对上了，秀树心中瞬间恐怖爆炸，快速拉着小鸡回到了房间里，千叮咛万嘱咐小鸡千万不要下楼，临走时还刻意的又看了一眼那门，可门口竟然什么都没有了，难道说这一切都是自己的幻觉吗？带着这个疑惑，上班时候的秀树都有些心不在焉，甚至还被拿着刀的优美给吓晕了过去。这个看上去铁骨铮铮的大男生还真是胆小如鼠啊。不过优美绝对是个很善解人意的女孩，她觉得每个人都有害怕的东西，所以没什么好难为情，毕竟她自己也有害怕的东西，比如说这只黑猫。于是就出现了接下来的这一幕，远亲不如近邻这句话估计就是在说我们新宝同学吧。要知道不为世人的眼光把一个男人背回公寓，那得需要多大的勇气。新宝告诉秀树根本不需要如此害怕，因为这个公寓根本就没有所谓的104房间，一楼只有三间房而已。为了搞清楚这一切，秀树大半夜的带着小鸡来到了楼下一探究竟，可是伴随着闪电，秀树看清了手中的号码牌，那牌子上赫然就写着104。当天晚上秀树就做了噩梦，梦到自己在104房间被残忍杀害，直到看到身边的小鸡悬着的一颗心才暂时放下。不过秀树这家伙绝对是个脑补达人，他脑子里被这乱七八糟的东西充斥着，整个人都浑浑噩噩的，就连上课的时候他都会梦到自己的老师把自己带到了104房间。而更恐怖的是，被老师从梦中叫起来以后，这货竟然差点从三楼跳下来，幸亏新宝及时的拽住了他，否则那后果可是不堪设想啊。为了缓解自己心中的恐惧，秀树请求新宝能陪自己一起睡，但是这个要求对于新宝来说明显有些尴尬，两个大男人因为一个虚构的鬼故事睡在一块儿，这也太无语了吧。为了让秀树从恐惧中走出来，新宝带着秀树来到了聂先生的家，他希望能够找到那个恐怖故事的来源处，只要找到了故事的来源地，秀树就能放下心了。可是聂先生也是无能为力，因为像这样恐怖的小故事一般情况下都是胡编乱造的，哪有什么具体的出处，只有像秀树这样认真的家伙才会被吓成这样。为了帮秀树走出来，聂先生决定去他的公寓里好好侦查一下，看看到底是不是有人在故意恶作剧。当一行人一起来到这里的时候，果然看到了秀树曾经说过的那一幕，一楼的一个房间内灯光忽明忽暗，看上去十分吓人。胆大的新宝才不相信这些乱七八糟的，他带着思默默直接走了进去，可是过了许久也没见他出来，其他人不由得开始慌张，尤其是秀树，他甚至都开始幻想新宝是不是已经被害了。然而当门彻底打开的时候，秀树才明白原来一切只是个乌龙而已，房间里的灯光之所以忽明忽暗是因为灯坏了，而房东小姐姐又够不着换灯泡，那天出现的不明液体是房东小姐姐打扫卫生的时候不小心把水给弄洒了。之所以有那个104房间，是因为房东小姐姐把101和102改成了一间房，所以现在的103房间就是曾经的104。原来一切都只是秀树的心病而已。
折腾了好几天的秀树终于美美的睡了一大觉。可此时的小鸡又听到了奇怪的声音，难道那个房间里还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吗？我是彤彤，我们下期再见吧。